好，接下来我们来跟大家介绍哈，这个水压机要怎么安装哈。基本上水压机啊哈，它是由那个3个元件所组成的哈。我手上摸这个是一个气压槽哈。所谓气压槽就是它上半部是空气，底下是水哈。那为什么有这个气压槽？最主要是它可以做压力控制哈。然后这里有一个压力开关哈。压力低1.2公斤的时候啊，它就启动；到2.5公斤的时候，2.4公斤的时候啊。那就停止，所以它是靠压力开关来启动那我们水龙头打开的时候，水流出来，然后压力就释放掉，只要低1.2公斤它就启动。好，那你使用水完毕以后，水龙头关起来，压力到来2.4公斤，它就停止所以完全是那个由水龙头开关来控制。所以哪一天你没有开水龙头，它会启动，有2个原因，一个是什么？马桶漏水了，因为马桶漏水是漏到马桶里面去的。没有看到第二个原因是管路漏水，那再来是压力开关坏掉，他会到时候告诉你们怎么检修这个压力开关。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先介绍你们怎么去装因为等一下我们要练习那个水龙头安装，所以要加压那这个加压机第二个元件就是这个叫泵浦，对不对？就打水的地方，泵浦。然后泵浦呢，因为它里面有一个叶轮要转动，所以前面这2个现在左手摸这个就是所谓的马达。那因为它是交流马达所以现在都是用感应式的马达，所以要交流感应马达。那整组这样3个元件马达、泵浦、气压槽这3个元件这样组合起来，就叫加压机水压机好，那我现在来介绍要怎么装基本上因为它是要打水，所以有一个进水管，比较低这个进水，比较高这个要出水。因为这个管路要拆卸，所以是要用螺帽来连接，那这种接头我们叫法兰接头好，那我先把进水管装起来现在手上拿这个是法兰接头的螺栓那这边管子会比较低的时候这边为了怕水会流掉所以这里要装一个这个装置就是让水在这边就停止所以这个装置叫逆止阀所以如果逆止阀打到东西了，水会流掉，打不到水，就是要把那个硬物把它清理如果真的坏掉，就是要换里面的那个逆止阀好，那现在先把它装起来。那水龙头滴水它不会马上启动，它滴了10秒左右，10几秒才会转动。那就是压力那个调太小，就是你那个压力开关不灵敏就是你水龙头打开10几秒让它启动就是正常比如说打开2秒就启动了，现在打开10几秒就表示你的压力开关那边压力调太小因为它滴对慢慢滴那就要调那个压力开关改天再来教你怎么调好，这个螺纹拆起来的时候都是用手转，比较不会那个爪牙好，这个为了那个止水，所以这里有一个橡胶，有没有？这个叫止水橡皮。所以如果这个接头漏水，就是这个止水橡皮硬化老化了我这样讲多久会硬化？一般来讲如果你装着没有动它10年都不会坏。这个接头里面的橡皮最怕你去拆它，你要拆动它以后它就会出问题了所以如果它本身是没有问题的那就尽量不要去拆这个螺帽正常10年都没有问题的正常。好，一样刚刚讲了装的时候都用手先把它装起来用手。可以像这样子我们看不到的地方去把螺帽这样锁上去，有没有一些技巧？因为我们常常都锁不上去。对，所以我们就是第一个要有这个套筒，这个工具。工具如果没有使用到好的工具的话，你看用那个滑板它很容易就滑牙。所以这种螺帽最好就是用套筒，套筒目的就是它一下6个角全部套住，所以比较不会滑牙。这种你看这套筒锁螺纹的时候，尤其是水系统，一定要这样平均所谓平均的主平受水就平均。你不要一边锁到很紧，那屌杠容易漏水。水的东西就是平均很重要而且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一般来讲不用锁，你只要有橡皮的地方锁紧就好，你不要说橡皮都压扁了然后很容易那橡皮就出问题了
哎，对，手要破掉哈。对。好，漏水再数就好了哈。然后哈，漏水再数。好，这个进水管装完了哈。好，我们再来装出水管哈。出水管这边一样有个2个螺帽。那到底要几根螺帽跟管子有关系？如果你的管子是那个是那个2英寸以上啊，就要4根螺帽；如果是6英寸的啊，就要8根螺帽因为你那个管子越粗，你这个螺帽啊就要越平均不然就容易漏水要把它装起来。这个橡皮就是固定这个螺帽。对。那跟机器有关。有如果你这个管子是那个6英寸的，它这边那个法兰，这个叫法兰接流，所以就会变成6个螺帽的、8个螺帽的也就是说，你的管子越大，你底下的那个抽水机就越大台，所以你的那个接头就会越那个就要搭配你的管子的那个尺寸所以这个是由下往上。对，由下往上，或由上往下都可以。因为它这个是气压的，那所以如果你装在屋顶层，就由上往下打。因为你那个进出口已经定义清楚了。对呀。但是你这个只要进水这边，对不对？它这个管子出来以后就往下打。那比如说你装在屋顶层的时候那这个管子就会，比如说你如果是5楼的屋顶，然后你这个管子要伸到，就是要接到你的那个冷水的进水管，这根管子就要接到冷水的进水管。那抽水机不一样了抽水机就是把下面的水，蓄水池的水抽到屋顶层去，所以一定是由下往上抽。那加压机不一定加压机的话如果你是装在屋顶层，那就由屋顶层往下加压。我刚才讲的是这个水压机，它进水是在下方吗？不一定。进水口在下方。不一定。就是说，如果你是装在屋顶层，对不对？如果你的水箱是比较高，那你的进水这个就是拉到那个水塔那个地方。所以这个，如果你的水塔像你有水塔是在底下，所以这个管子要往下弯。如果你是装在屋顶层，那如果你的那个屋顶水箱比它高，那你这个管子就要翘到那个水塔的那个出水口。对，我的意思是说，你这个方向是可以，就是说可以从这边过去，也可以从这边过来吗？可以。可以切嘛？对，可以切。这个是可以切的。对，但是这边是进水，这边出水，这不能兑换的。这边永远是进水，这边永远出水。对。但是管子可以调整，你要。当然。所以进水是确定是那个。对，这一定是进水。进水就是你看它这里有一个箭头呢，它这里有箭头你看这边是有箭头。对。进出请问如果是4楼顶楼有加盖这一台是要装在4楼，或是装在5楼，或是各装一台？应该这样讲，它本身可以往上打，也可以往下打。那我们要有一个概念，就是说你装设备的地方，第一个要安全，第二个要容易维修拆换的地方。所以要以你要装的那个接的那个管子最近的地方为原则。不是装在。不一定，就是说，你现在要是这样同学讲的，你这个管子要接哪里？比如说，你刚好你这个，你要到楼下的管子刚好经过这里，而且这有一个空间，因为你要把那个这支管子加压嘛，所以你就变成这根就接那个水塔出来的地方，那这一根就接我们要到我们家那一根，所以装的位置第一个一定要公共空间嘛，那另外一个装的位置就是以容易维修人可以到达的地方，最容易到2台，就是1台也可以打上打下。原则上1副1台，除非说你4楼是你的屋顶加盖是你的，那就可以共用。1台就可以。因为你不会楼上楼下
那比如4天卫浴设备同时用，如果会同时用，你这台就要密码一个，这样子。就是说，装5楼也可以，装4楼也可以。就是你要装5楼或4楼，你第一个裂变容易的地方，第二装那个管子容易接的地方。原则上，如果是4楼5楼，水塔在哪里就装在哪里。哦，那是因为最好装嘛，你水塔是出水口、进水口在那个地方过去。哦，就是你最省材料，哦，管子接的最短的地方去装那柜子。哦，好，那我们现在来那个把那个管子放到